再走进金字塔，你会发现，其实包括金字塔还有附近的神殿，有好多无法解释的图案，还要怎么把它放上去？可能有阶级的巨人，就像那电灯泡会发光。外的一个地区发现的电池，你看这个图案牵引我们多少的想象，这居然就是现代的飞行器啊！哇哦，怪奇学员许浩平现在就要带我最爱的学生马 Kio 一起进入金字塔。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开启你的小铃铛。怪奇学员上课喽！耶！今天又要聊一个非常大家都热烈反应的一个主题，叫做金字塔。因为金字塔太多秘密，我们上次光讲金字塔，哇，我们好多朋友真的是开心的不得了，而且一定要我们再继续帮大家再挖下去，没错，走下去，看下去，有太多无法解释的象形文字，还有一些奇特的文化符码、符号、图腾。哦，这个都要教一下。对，我们先从象形文字开始看。好，来，你看看，这就是我们如果把今天的埃及，我们看到，当然这是古埃及法老时代他们的语言，我们尽量用我们所熟知拉丁字母来对比，这些他们呢都是刻成了像一个文字的符号。对呀，就是假如说那个墙壁呀，就是那种这种的，有这种的，有这种的，刻着各种的图案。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些符号，当按照不同的拼法的时候 ，M 是对不对？猫头鹰，猫头鹰对不对？那 A 呢是老鹰，那光是这个就很漂亮。一开始就是比如长的，它从上到下就先刻一只猫头鹰，然后一个老鹰，然后就就出来了，对不对？那你的这个 K 是一个像是一个盘子，不是，它是一个盘子。那 I 对不对 ？I 是两条线，所以就想象第三个符号是这个 K 这边的这个盘子，加上那两条黄线，对不对 ？Y 是两个羽毛，绿色的羽毛，对不对？O 就是那什么东西 ？O 那个好像是一个生命的钥匙，生命的钥匙，代表一种永生的钥匙。感觉我听起来好像很重要。所以你看六个图案刻在一个名牌上，是好好看哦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更酷的走下去，再走进金字塔，你会发现，其实包括金字塔还有附近的神殿，有好多无法解释的图案。接下来请看下一个图案，这个图案呢就在这一个神殿，这个神殿其实离在埃及尼罗河南边一个大城叫卢克索，我们翻的路克索附近大概还要60-70公里。可是这一个神殿，来你走进去看看，这个叫丹德拉神殿。你看，这些你看有没有人？你看，我们最好奇的就是这些神殿和金字塔，它到底怎么建的？因为你现在光是看这一个为例子，你会发现它上面有个横梁，就是那横的那一条10条，它10条这么重。没有起重机的年代，马天宇告诉我，他要怎么把它放上去？可能有阶级的巨人。有人是这样讲，对不对？还有人认为说他们知道怎么移动，比如说把沙子堆得很高，然后呢，等到把这石头堆上去，我再把沙子清掉，这是一种说法。那我们都可以去做了呀。但是这么多的10条，你知道走进去是列柱，每一个上面都有横条，要做多久？不知道。那更神奇的是，我们现在继续走下去，有一个图案，有一个图案让我们很纳闷。这像那电灯泡会发光的，你再看，刚刚对这两个图案不一样，刚刚那两个图案是，刚刚是小的圣诞灯泡，现在这个你看到这个是像圣诞灯泡，对啊，转的两个对不对？小小的，这个是大大的，也太大了吧，要这样搬哦。对，你仔细看它里面是不是像有一条蛇？有对不对？那蛇如果告诉你那就是钨丝。然后这种钨丝其实现在灯泡里都有，可如果你用蛇来象征来画出来的话，那是不是也很贴切？不是，我觉得老师你讲的好像有一点很神秘，但是灯泡不是本来就有那个？所以他就用没有错，所以他用这个蛇的形状来代表，很有代表性，对不对？我们以前都在想说金字塔内部是黑的，对不对？因为光线照不进来。
现在发现，如果他们知道怎么照明的话，那根本就不怕。你看这个女神叫做丹德拉，那这个女神为什么她的神殿里面会有这个图案？这个图案距离特斯拉还有爱迪生发明出电灯之前早了3000年吗？3、4千年啊，那就是特斯拉应该就是由它穿越时空回来的吗？对，有可能。但是我们要告诉大家，其实不只是埃及的尼罗河流域金字塔神殿，事实上在旁边同样4大古文明之一的，就是两河流域的那边的巴比伦文明。那在这边就给大家看一看，这就是在巴比伦地区的4大古文明另外的一个地区发现的电石。这个之前不是吗？对，这个当然是后来我们用这些古迹出来的东西复刻版，可是它真的可以发现。现在的人可以做出来这个东西吗？现在就模仿古代人，让你看到这个复刻版的电池是这样，它可以通电呢。那这样讲起来，埃及的电灯泡，包括丹德拉神殿里面发现的，从小的圣诞灯泡，再到这么大坑的灯泡，都是可能的喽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继续从电灯泡走向很神奇的，这个是我最爱载人飞行器，看到没有？在这里呢，就是阿比多斯。我们再来看这个神殿，看这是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我跟胖姐姐啊，我为什么会喜欢开始都市传说，就是因为这个图案。对，你看这个图案牵引我们多少的想象，这居然就是现代的飞行器啊！我们一个来对比好不好？直升机 ，helicopter， 直升机，3000到4000年前，你看，好，潜水艇 ，submarine， 你看到没有？潜水艇是不是太像？还有没有停下来？这像不像我们现在的那种 UFO 还有太空船？然后我们做卫星，你看中间空心的，刚好还可以当子母船来衔接套装。天哪，真的是我们真的好像。好像还没结束，继续看。这是什么？这就是像那种飞行，就像比如说打伊拉克战争、阿富汗战争的时候，他们那种海豹部队的那种飞机，他们会很激动的马上下来做行动，上面还有一个玻璃罩。为什么埃及这些人会看到这些东西？对，尤其阿比多斯，你知道它是在哪里？它是很荒凉的沙漠里面。你知道我从阿比多斯带回来什么东西？我以为你是从阿比多斯来的。我有去了，我是说阿比多斯这个城市，我把它带回来这个东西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琥珀、蜜蜡 （amber）。这很一种宝石啊，很贵的东西耶。你知道这个呢？我把它挂起来。然后人在这帮你拿。这当然是当地的贵族，但你就晓得在当地，你仔细想想看，这就是出现飞机的那个地方的他们的装饰品。是哦。对，所以我现在要跟你对比的是。这么传统的东西，跟这么现代、这么科技的图腾，这些文化的符号，怎么会在同一个地方出现呢？那你就晓得那边这么古老几千年，他们最珍惜的就是像这样非常漂亮的琥珀蜜蜡的项链，代表他们的贵族的身份和地位。可是同样，你怎么可能想象在埃及尼罗河南边上埃及的这一个阿比多斯地区，它的神殿里面刻着最先进的墙壁，对，它其实是上面的横梁很高，所以其实我们在现场不太容易看，因为它很高。但是因为它的神殿，它的屋顶已经没有，所以阳光都可以晒进来，你就看到它是刻进去，那个叫阴刻，就是往里面凹进去刻的。哇哦！怪奇学员许浩平现在就要带我最爱的学生马 Kio 一起进入金字塔，耶！现在我们就在最古老的撒卡拉沙漠这边呢，撒卡拉的金字塔。好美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从开罗过去还2个多小时，最古老的硬和田建的金字塔。好，现在我们从撒卡拉来到了 Giza，G-I-Z-A， 这个基萨呢，就是在开罗旁边的一个小高原。走进来了，来，这个什么好恐怖哦！我们现在进入的呢，这个叫粉红金字塔，又是另外一座金字塔。粉红金字塔，难怪有粉红色。对，因为它的花岗岩。好，这个颜色有点粉红色的感觉。你看它这个整个的地下好像石头乱摆，然后往上面一看，像不要倒过来的梯田。哇哦，怎么样？这个真的是，我刚刚看到那个画面是真
真的吗？那我是真正走进去过，所以现在豪平哥要带大家一起，不止马 Q 一个人看，我们要真的走到真的金字塔里面，还有外面，我们一起来看好不好？是不是一模一样呢？请看，好，你看到，这就是现在豪平哥在爬。我现在爬上去，好羡慕哦！以前真的可以这样爬的，然后我可以爬到顶端。你要知道，230万个石头没有任何粘着剂堆叠起来，就是这么壮观。哇，越上面越小，对，越上面越小，但它是堆叠起来，超传累。每一块石头，你看到这个不是混凝土，一块块都是磨出来的哦。你看到没有？不可思议，人类如何能破案？接着我们要走进金字塔，上面你刚刚的感觉，要先有个甬道，慢慢往下这样走下去，走下去以后，接着它很低都会撞到脑袋哦，你看，然后接着再爬上去，然后进来了，你刚刚是不是有没有看到？对不对？像道中的纸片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这就是整个金字塔里面最神奇的倒梯田的建筑。对，它霞给整个打磨的好光滑，而且你看，石头跟石头中间一张名片都塞不进去。然后最奇特的就是这个地方，结果刚刚有个地方石头烂烂的，对不对？你刚刚走到这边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进去多行，我们要爬进去。爬进去以后，你看地上好像石头很乱，其实它很工整的符合力学的原理。整个金字塔完全不用一根钉子，也不用一根柱子，不用梁就可以把它撑起来。你现在。这个学武打明星啊，爬上去，好辛苦。你看刚刚你轻轻松走，我要这样爬然后爬上去发现，你再看，好高好工整，旁边怎么这么的工整整齐，而且平平的好光滑。你看一样的倒梯田的这样的打磨，一层一层，因为它一层层等于就是好像是你知道一个等腰三角形，然后它利用里面的每一个空间。接着刚刚没有走到石棺，每个里面都有石棺，我跑进去给你看。棺材，对，但是不要担心，里面没有木乃伊，好不好看？今天到1集，耶，好，我们下次怪奇再带大家去看更好看、探索更神秘的。下课了，拜拜，耶。代表他的身份地位，没有味道，有什么味道？有点臭那种呛味，因为他们都要用烟熏，眼泪都掉出来，真的吗？好臭那刚好配合你的烟熏妆哈。